翻成中文，我觉得很好听啊、哦，因为可能我年轻人啊，然后呢，我又有那个老灵魂，你知道吗？我都喜欢听老歌。那这首歌是我听过、我品过，越品越好听的歌曲，跟大家分享。怎么了，苏大哥？怎么了？哦，大张诶，大张诶，等等，等等，我按过哈，等等，我按过。掌声鼓励一下，爱是女人的生命啊！啊，大家听听看哦，非常好听。
感谢大家颁奖哦。哎，我第一次演奏到那个，我吹不出声音呢。大家知道我有多用力吗？那个都爆青筋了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们两个都有麦当劳哈。因为我们威廉最喜欢吃麦当劳哈，啊，每次呢一个人都可以点300块哦，有够会吃的啦。哎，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？我邀请他来前面，还是他来吹一首？哎，威廉来。你看，你很久没有让大家看看你了。有比我高吗？没有，差一点呐、啊，还差一点的好不好？哦，那威廉呢？是我的弟弟哈、哦。那呢，他从国小呢就跟着我在这边打鼓哈、哦。他的兴趣是打鼓啊，当然他也会吹奏。改天呢，我叫他练一首来给大家吹，好不好？好吗？他很久没吹了，他乐器都不知道啪啪啪啪到哪里去了。好，谢谢谢谢哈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有点歌哦，有点歌是《恼人的秋风》。哎呦，很了味啊！我龟仙姑瓜哈，歌有几首《A Keep Breaking Heart》哈、哦，这首歌我也会哈、哦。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啊、哦，很久没演奏了哈、哦。那另外呢，哎呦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有一位朋友。是今天的寿星，我们来为他吹一首生日快乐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呢，他也点了一首，这首歌我也会。没有你陪伴，真的好孤单。好，像我没有大家，我就很孤单啊。好，我们吴小姐已经到达现场，我们吴小姐举个手一下好吗？啊，掌声鼓励一下，我们是不是邀请寿星吴先生？是不是？我看你们就来台前，我们生日快乐歌。我们来为你唱一首生日快乐歌哈，大家一起来喽哈！这是我的粉丝哈，今天刚好生日，送一首歌给他，好，一起来。谢谢谢谢谢谢。